是不是真的？待会儿你就知道了。就你们两个吗？你们两个也没好好掂量掂量自个儿吧？小姐，老夫人等您这么多年，都没有让您叫一声奶奶。她会为这声奶奶付出代价的。你们两个人还在这嘀咕什么呀？识相的话，赶快从这儿给我滚出去！我说了，这栋大厦是我的，该滚的人是你。哎呀，真是不好意思，我家的公司啊，就开在这个大厦，恐怕呀，你是没有机会让我滚出去了。哦，是吗？那我们既然来了，要不你带我们去参观一下你的公司吧？哎，我说呢，说了这么多呀，原来就是想巴结巴结我，让我带你去看看我们公司呀。那不得去看看，因为你的公司啊，马上就要倒闭了。林初夏，你胡说什么呢？如果想长见识的话，那就跟我走吧。让你看看，能当陈家媳妇的都是什么样的人。这就是我的办公室，怎么样，大吧？的确是挺大的，但是吧，这么好的办公室，我怕你以后都做不了。林初夏，你是不是有毛病啊？从一开始到现在，你一直都在堵着我的公司，你到底是什么意思？我没什么意思，我就是想让你为那一声奶奶付出点代价。你给我装什么呢？你以为我会害怕吗？就你这个穷鬼，能把我怎么样？安琪，你欺负我，羞辱我，还拆散我和陈峰，我会让你付出代价的。怎么样？我呀，就看不起你穷，还没本事，你能把我怎么样？还让我付出代价，你给我装什么呀？你这副嘴脸真让人恶心。哼，你也不看看你自己是什么身份，还敢这样跟我说话。我身份怎么了？你一个被陈家抛弃的儿媳妇，还敢站在这儿跟我比吗？阿奇，妈，哎，林初夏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妈，你可算来了！你不知道，你的前儿媳林初夏呀，竟然跑到我们公司来撒野。林初夏，你也不看看你什么身份，还非得跑到俺奇公司里来丢人现眼吗？妈。不对，阿姨，您永远都是这样，有钱的是你媳妇儿，没钱的就是给你丢人。怎么，你穷你还赖我呀？你跟安琪比起来，那真是天差地别呀。就是呀，我呀可是公司的 CEO， 就你给我提鞋都不配。你们只会用钱去衡量一个人，没钱就要被看不起。那如果我现在告诉你，我比安琪还有钱呢，你会接受我这个儿媳妇吗？对，我就认钱。你说你比安琪有钱，我可不信。如果你要比安琪有钱呀，我可以管你叫祖宗。那你就睁大你的眼睛看清楚。哎呦，你还有银行卡了？这卡里有多点钱呢？妈，就咱家陈峰一天给他那200块钱，他这卡里能有多少钱呀？这张卡里面有1000个亿。一千个亿？我发现你真是吹牛都不打草稿。你知道这1000个亿后面有多少零吗？
林初夏，你一个乡下的穷丫头，你什么时候这么有钱了呀？因为我一直没告诉你们，我有一个有钱的奶奶呀。妈，你不会真的相信他了吧？你想一下呀，他要是那么有钱，他甘心嫁到咱们家去做家庭主妇？他肯定啊是骗你的。这倒也是，如果他要是真是一个大小姐，这么有钱，他能嫁给咱们家小峰，能在咱们家的洗衣服做饭？就是，咱们呀别跟他废话了，赶紧让他滚出我们公司，省得呀脏了公司的地。赶紧走，你们给我住手！放开，我自己会走。小姐，你打算怎么处理他们？他们会来求我的。董事长，不好了，我们公司破产了，股东也被挖走了。什么？你说什么？怎么会这个样子呀？怎么可能呀？这些股东都是我的老相好呀，怎么可能说跑就跑呢？董事长，你要是没有办法的话，我也不能在这干了。你别走啊！这群白眼狼，到底是谁干的呀？这初夏，你去哪了？快跟我回家！我都知道了。其实，你要是累了，喜欢上了别人，你可以跟我说，我同意离婚。你知道什么了呀？你跟别的女人搂搂抱抱被拍到了，你还要骗我吗？你胡说什么呢？我什么时候跟别的女人搂搂抱抱了？嫂子都给我看照片了。哦，那天啊，那是一个顾客撒了我一身酒，帮我擦来着。嫂子干嘛给你看这个？安琪，又是他挑拨。老公，你真的没有背叛我吗？难道我在你眼里就是这样的人吗？对不起，老公，我应该相信你的。走，快回家吧。妈，小峰啊，我好不容易把这个女人赶走，你怎么又给我带回来了？妈，你这是做什么呀？我是不会和初夏离婚的。小峰，这个林初夏在外面找男人，我不管，你必须得跟他离婚。什么？老公，我没有。要不然怎么有人送你5000万的房子？我也不知道。小峰，你看看，他也解释不出来了吧？老公，你要相信我，我是绝对不会做出这种事情来。妈，我相信初夏不会的。大嫂能污蔑我和别的女人在一起，她同样也能污蔑初夏。小峰，好了妈，你们就别再说了。大小姐，你大嫂的公司已经破产了，你要不要去看看她？不用去看了，我倒想知道她破产了，婆婆会怎么对她吗？好好的一个公司，叫你开着开着就开没了，你真是个废物！你妈，这都不关我的事儿，肯定是有人背后故意搞我的。妈，您先别生气，还是先搞清楚到底怎么回事吧。我不管谁在搞你，总之公司不能破产，否则的话我让老大跟你离婚。妈，我也实在是没有办法，如果有办法的话我还能去找人求求情。那会是谁呢？如果初夏说的是真的话，那应该就是他了。他说的话你怎么能相信？他哪有那么大的本事？初夏，大
大嫂，你的公司破产怎么能和初夏有关系呢？破产了还想当我们家儿媳妇，有一个穷丫头当儿媳妇就够气死的了。那你要不相信，你可以去问问他，他在呢。妈，他怎么又回来了呀？提起这个我就生气，好不容易把这个林春霞给赶走了，这个小峰又把他给找回来了。小峰，小峰是不是让谁灌了迷魂汤呀？一个出轨的女人竟然还把他找。大嫂，我和初夏被你污蔑出轨的事，我想你比谁都清楚吧。我们都不提了，你也就别再提了。我，林初夏，你给我出来！